一夜变天，最热赛道为何突然回归？炒股就看权威、专业、及时、全面，助您挖掘潜力主题机会。大盘今日震荡反弹，领涨，上证指数微涨。盘面上，锂电池板块全天持续走强，涨停等跟涨。下跌方面，医药各板块午后继续低迷，跌幅居前，两市跌停及跌幅超的个股超佳。总体上，今日个股跌多涨少，两市超指个股下跌，沪深两市今日成交额亿，较上个交易日缩量亿，成交量连续两个交易日大幅萎缩，跌破万亿。截止收盘，沪指涨，深成指涨，创业板指涨，北向资金今日全天净买入亿元，其中沪股通净买入亿，深股通净买入亿。今日新能源板块迎来集体反弹，锂矿、锂电池、光伏、风电等板块迎来强势表现，其中赣锋锂业涨停，盐湖股份涨，涨天齐锂业涨。在消息面上，青海省十三届人大七次会议于月日在西宁召开，青海省省长信长兴做政府工作报告时提出，加快建设世界级盐湖产业基地是青海省年工作的首要重任。此外，还提出青海将着眼提高战略新兴产业竞争力，从强链条、盐链、补链入手，提高盐湖资源利用综合效率，为实现扩大锂产业规模、释放碳酸锂产能、提升锂电池产业水平的目标，青海将设立盐湖产业发展基金，引进一批高新技术龙头企业，推动盐湖产业集群强劲壮股。而伴随着基金四季报的持续披露，四季度被基金经理增持最多的个股也是随之出炉。在四季度最受公募基金青睐、获得最多加仓的是盐湖股份，加仓市值达到亿元，其次是京奥科技和增持市值分别为亿元和亿元。盐湖股份获得周卫文、周英波等明星基金经理加仓，京奥科技成为刘国松第一大重仓股。值得注意的是，虽然盐湖股份四季度获得加仓最多，但其四季度的业绩却令市场失望。需要指出的是，年前三季度公司已经有亿元规模净利润，这意味着预计其去年第四季度下限规模净利润仅有亿元，上限规模净利润亿元。造成净利下滑的原因，有分析指出，主要产品销量下滑、盐湖股份子公司破产清算是业绩低于预期的主要原因。此外，年月日至日，盐湖股份先后在互动平台多次表示，受气温下降影响，公司冬季氯化钾、碳酸锂产量相对于夏季有所下降。关于碳酸锂的未来需求，开源证券指出，历年新能源车渗透率快速提升，需求有超预期的可能性。历近年全球锂电池出货量有望达以单消耗碳酸锂吨计量，预期年碳酸锂需求有望超过万吨，年超过万吨。至于新能源板块的未来，有分析指出，一些细分赛道仍然有望继续享受红利，而另一些领域则面临盈利增长难以跟上困境。在新的一年伊始市场资金重新进行布局的过程中，市场势必对整体新能源板块进行重新审视，优中选优。新能源终于迎来反弹，可是医药依旧被按在地板上，其中长春高新盘中一度又触及跌停。资料显示，生长激素品类分为水针和粉针，此前业内人士预测此轮集采将会把粉针纳入集采，而在此次集采通知中，水针也被纳入了集采的范围。市场有分析认为，本轮集采水针中标之后的降价幅度远超粉针，如若价格结构大幅度改变，长春高新将会遭到一定程度的冲击。面对股价的不断下跌，长春高新日晚间发布公告称，年月日广东省药品交易中心发布广东联盟双氯芬酸等药品集中带量采购文件。根据该文件附表相关文件，公司子公司长春金赛药业有限责任公司注射用重组人生长激素、重组人生长激素注射液纳入了联盟地区集中带量采购范围。目前此次药品集中带量采购尚未正式开始招投标程序，对于公司业绩的具体影响还将取决于金赛药业实际参与投标情况、中选结果和中选价格等。本次集采对公司的影响和影响程度尚未确定，公司及金赛药业将以切实维护公司利益为出发点，在不违反法规规章的前提下制定相关方案。对于公司控股股东股票质押事宜，长春高新在互动平台表示，经与质押人公司间接控股股东龙翔投资控股集团有限公司、长春新区发展集团有限公司确认，相关股东将采取补充其他财产抵押、补充保证、提前还款等补充担保措施，确保质押权人不会采取平仓手段。长春新区国资监管部门也将密切关注相关情况，避免风险。本期来看，指出市场如果企稳的信号可能如下：一是本周的美联储月议息会议
与符合当前市场预期及年加息三次，没有进一步鹰派言论，则加息预期对全球风险资产压制暂时告一段落，赛道可能迎来一定的反弹，但是这一状态可能不会持续太久。国内经济基本面孱弱，对当前的股仍是重要的制约因素。二是随着月经济数据、金融数据披露，稳增长政策逐渐发挥作用，投资或者融资数据企稳，则市场对年经济下滑的担忧阶段性缓解。此外，也表示政策底已经明确，情绪底即将到来，市场底渐行渐近，建议继续紧扣两个低位布局蓝筹，迎接上半年行情起点。首先，数据显示经济下行压力最大时点已过，但对政策依赖性依然较强。地方两会显示各地投资稳经济的趋势明显，而货币先行发力超预期后，其他部委和地方的接力预计将形成政策合力，政策底已经明确。其次，高位抱团瓦解诱发的情绪宣泄接近尾声，市场短期调整既偏离货币宽松趋势，也偏离政策支撑的基本面趋势，内外资金行为分化亦是佐证，情绪底即将到来。最后，随着稳增长主线共识的不断提高，情绪宣泄接近尾声，预计市场资金将恢复流入，市场底渐行渐近，建议紧扣稳增长主线，重点围绕两个低位，继续布局优质蓝筹，迎接上半年行情起点。